大家好，我是怪修禅。今天是2022年的10月21日，复盘。那么日开、周开双星将如何变盘？当下的位置上涨和下跌哪个更容易？那么呢，今天周五我们先从周开来进行看待。那么对于上证指数来讲，周开而言它是一个小阴星。那么连续三根开线的话呢，从周开的视角来讲，它实际上已经呈现了一个底分的特征。但是这个底分的话，明显它不够强。为什么不够强呢？第一，本周的话呢，它是收在5周均线的下方。第二，那么连续三根开线的话呢，阴线、阳线、阴线，它实际上只是一个阴阳平衡的一个表达。那么从周开的一个视角来去看待的话呢，这个位置更视为下跌中继的一个维度来进行观察。那么对应的，下周或者说是后市能够快速的稳在3100点的上方，你才有机会，或者说才能够有一个周开一笔上观察的视角。而当前来看的话呢，它还是五均之下，而且的话呢，从前面周线一笔上，然后呢一笔下的发展中，这个位置呢底分收在五周均线的下方，而且和前面来讲，它是有一个小的平台的破位，破位过程呢还属于一阴不破的一种状态，再加上呢连续三周连甚至连续五周量能来讲，实际上还是属于这样的一个缩量或者存量的一种状态，量能并没有给予提振。好，这是从周开的一个视角。那么从日开的维度来看的话呢，今天也是这样的一个十字星。那么这个十字星的话呢，是被昨天的这样的一个小阳星所包含的话呢，我们把这样的包含关系操作处理，它实际上还是属于前面强顶分之后的下降开线当中下降序列的一个特征当中。所以从这个视角的话呢，它也更多的把它作为一个多空平衡将变盘，但是呢从它当前的这样的一个特征序列来讲的话呢，更视为下跌中继的可能性要高一些。好，这是从日开。那么再看缠论结构的一个表达的话呢，咱们前面也是多次讲到，从3424以来日线先端下内部的话呢，它是有日线的比中枢，日线的比中枢的话呢，可以视为当做30分钟指数中枢来去看待。那么这一段的话呢，和前面是没有背驰的，而当前的一笔上的反弹强顶分，那么这个反弹的话呢，连前面的低点没有接触，前面的30分钟下沿也没有接触，所以说呢是可以把它简约当成30分钟三脉，以及呢三脉并没有被化解。那么当前的话，从日开来讲的话呢，只是观察一笔的可能，以及什么呢，以及第二个30分钟中枢，就是第二个日线比中枢的构建的这样的一个可能。好，这从日开。那么从分钟图来进行看待的话呢，那么当前的一个观察视角的话呢也是非常清晰，这里面的话呢可以做出这样的一个同级别分解，结合呢我们来看列入2934这个位置呢，可以把它当成1分钟上1分钟下，以这个观察点来讲的话呢，我们可以去观察一个节点，什么节点呢？第一，当前的话呢，它是可以把它当成一个新的1分钟中枢构建的。当成新的1分钟中枢构建的话呢，如果说前面这个低点不破，那么对应的观察新的1分钟走势的这样的一个可能。如果这个位置呢1分钟走势完成，1分钟盘整一旦有背驰，那么对应的这个内部有背驰，以及呢这一段和前面的进行比较来讲力度衰竭，如果说前面高点不接触，它实际上是可以把它当成5分钟的二脉来去看待的。如果这个位置呢1分钟走势上能够把前面的高点越过去，对应的也只是观察它们是否背驰，打破背驰的话呢看强，不打破背驰的话呢，那么5分钟的一脉。这也是在上午盘的时候讲到，这个位置呢逢高是找卖点的一个节点，而且的话呢板块轮动反弹并不强。好，那么我们再来去，这是从推演的一种视角来去观察。那么反之，这个位置呢它没有1分钟层面来讲没有把前面的高点给越过去，而是呢直接打出新低了，那么对应呢它还是从3099点位以来的这样的一个1分钟下的这样的延续。好，只不过什么呢，只不过这个1分钟下到时候再去观察什么，这里面有一个运用的一个视角，什么视角呢，你也说把它呢做出这样的同级别分解过程呢，你也可以去观察它们之间是否有背驰，如果有背驰的话呢，那么对应的还是存在呢1分钟级别的这样的一个节奏点，也就是短线超短线的一个维度来去看待。为什么呢，因为这一段整体它的空间
如果说呢没有破前面的低点2934，然后的话呢它内部的结构呢或者级别更比它要略高，或者比它呢更加饱满更加复杂，那么对应呢你还是可以期待一个向上折返的动作。但是当前的话呢它的一个级别比较小，更多的还是用一分钟五分钟的视角来去观察。好，这是在一分钟层面。那么我们再来看什么呢，再来看创业板指数。那么从创业板指数呢同样先看周开，周开的话呢今天本周的话呢它是一个小阴星，只不过呢量能和上周上上周连续前面的连续几周的量能相比较来讲，量能是有放大的。量能放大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的是这个位置增大，从周开的角度来讲这个小阴星它实际上是有一定的承接的，有一定承接的话呢，那么对于创业板指数来讲的话呢还是有一线的希望。这个希望指的是什么呢，前面一笔上而后呢一笔下，这一笔下的话呢对应的可以把上周这样的一个强反包的话呢当成底分来去用，因为呢严格意义上讲包含关系处理过程中呢它还不是底分，但是呢可以这样去当成，可以把上周的低点当成防守位，这个位置呢还是可以去观察，因为它也是连续两周收在五周均线的上方，所以说呢它的一个表现呢要比上证指数的周开呢要稍强一些，这是从周开的一个视角来去看待的。好，那么对应的我们再来看日开的表达。日开表达的话呢，那么当前呢它是属于一笔上之后，这个位置的话呢视为顶分呈现，视为呢一观察一笔下生长的可能。但是呢像今天也是连续两天的十字星，这两天的十字星的话呢可以把它理解为多空势均力敌，多空平衡也是呢即将变盘的。那么从它的而且呢本今天是被昨天所包含的，我们把这个包含关系处理一下之后的话呢它实际上还是从前面顶分的位置以来，它是一个开线呢是一个向下的这样的一个序列。向下序列的话呢只不过这个位置我们怎么去看待呢，那么考验呢从日开的一个视角来讲，这个位置的话呢可以暂且把它当成一个顶分呈现，这个位置连续十字星，连续十字星的话呢那么对应呢可以把它当成一个即将变盘的一个节点。那么即将变盘的一个节点的话呢，那么对应的如果说这个位置始终是以缓跌的方式不破前面低点，那么调下来之后的话还能够再找一找机会点。好，反之这个位置呢向上，那么量能如果说和前面的相比能够越过前面的量能，那么呢你才能够高看一线，但是呢到时候再去比较背驰关系，再做分钟级别的结构。那么我们再来看从30分钟的一个视角来去看待的话呢前面也是表达的比较清楚，什么呢，对应的如果说连前面这样的低点都不接触2610，它实际上还可以把它当成30分钟这样的一个类三脉的一个视角来去观察的。你要用5分钟的一个维度来去看待的话呢，那么当前的一个表达这个位置呢你是可以把它当成一个当前呢当成5分钟线段下的发展中来进行看待。那么这个位置一笔上一笔下一笔上它已经呈现了5分钟的比中枢，也就是一分钟走势中枢，所以说呢对应了它的一个表达关系呢是可以去观察一分钟走势和五分钟的二买的机会点来去看待。其实用同级别分解也是一目了然的，什么呢，前面它是一个一分钟的趋势上趋势背驰。好，那么当前的话呢我们可以把它做什么，作为列出一分钟的中枢震荡，一分钟的在这个中枢震荡当中没破前低也没有破前面高点，可以把它当成中枢来去看待。后面呢对应了这个位置要密切注意的是什么呢，以缓跌的方式回落，那么呢这一段和前面有背驰，这一段整体来讲又不破前面低点，那么呢回落依然可以找它的机会点，这个机会点呢可以用一分钟背驰和五分钟的二买相结合来去把握。但是呢这个震荡当中如果说向下打破背驰了，那么呢不能着急去抄底，而是呢等待新的一分钟的中枢构建，或者新的一分钟的背驰，或者是一分钟强二买来去对照五分钟的买点，五分钟二买的条件有没有被破坏来去把握来去看待。反之呢这个位置对应的它震荡当中没有把前面低点给打破，而是什么呢，而是向上，那么对应的要考验前面的高点以及什么呢，以及它们之间力度有没有增强，如果没有增强的话呢反弹还是转卖点。所以从这个视角来看的话呢，那么当前对于从大的一个视角来看，这个位置的话呢只能视为一个五分钟的震荡或者五分钟的这样的一个盘整的视角来去观察。好，那么呢中期而言这个位置的话呢并没有转强，所以说呢当前对市场的一个观察视角的话呢就属于防范继续向下变盘的可能。那么呢对应的
主板和创业板的一个观察来去看待的话，创业板从周开日开的一个呈现来讲的话呢，量能承接相对于主板来讲较好，但是呢也是局限于什么呢，局限于用短线的思维，见好就收，见破就跑，快进快出的一个视角来进行看待，结合呢具体的产能结构。那么我们再看板块啊，板块的话呢，那么从上周本周，就是从上周三一直到本周八个交易日，这八个交易日当中呢，其实实际上呈现的是一种板块轮动的一个节点，科技、医药，包括什么呢？例如像军工装备也好，像高端，包括呢像高端装备也好，以及什么呢？像工业母机啊、等等，包括呢像能源类的也是呢昙花一现。然后呢，像今天的话呢，对应的像建筑，包括什么呢？包括像船舶建筑，以及呢像今天盘中证券也动了一下，但是呢这充分体现了一个什么几点呢，资金是分散的，板块是轮动的，而且当前的话呢还是用轮动的一个视角来进行看待，就是对于大方向的定性颇为反抽，长人视角下的一个观察的话呢只是短期看五分钟的盘整的视角，那么呢中期看三十分钟中枢构建的一个视角，那么呢对应的交易的这样的节奏的话呢，其实很非常考验对于节奏的把握，如果说呢操作级别能够驾驭的操作级别偏高的，那么呢当前少做不做依然没有什么不妥，如果自己操作级别本身定的比较低，那么呢注意节奏快进快出，不管是用单阳不破还是用分钟级别的买卖点，那么呢一定是保持这样的一个谨慎和这样的一个节奏感。好，这是咱们今天呢复盘的内容，也说呢这个位置对于市场的一个表达来讲的话呢颇为反抽，反弹的力度不强，那么呢对应的就要什么呢，懂得见好就收，这样的话呢才能够真正防范，但是呢如果说调整下来以缓跌的方式，或者调整下来有新的这样的一个背驰点，新的这样的一个共振，那么呢依然可以用低吸高抛的视角呢去跟踪和把握。好，这是咱们今天呢复盘的内容，喜欢的朋友记得点击关注，欢迎记得留言点赞，好，再见。